的刘海，我的眉毛啊，一团乱，算了，随便吧。额头好宽，是颧骨很宽吧？处女座可甜可咸，开始平反吗？你们现在开始平反吗？今天我生日，有女友视角。你生日哦，所以是牡羊座。可恶，你怎样都美，没有那么夸张啊。我觉得我刘海拨开就很丑。李跳还想看就是真粉，有道理，说得好。来看腿，喂，柔软度超好。爱吃字，斗鸡眼吐舌头，有可能哦。我现在脑波很弱，搞不好我会做斗鸡眼。收过怪怪的照片，有欸。你是说屌照吗？有收过，可是形状都好奇怪哦。还有一个超变态，有一个人传剪鸡鸡的照片给我，剪鸡鸡就是那个剪，咔嚓的那个剪，他传他不知道是人家的照片还是他自己就剪完的图片，超恶心的。睡前拔一下隐形眼镜，我可能不会真的睡着吧，就是只是很慵懒这样。眼睛好大，是隐形眼镜的功劳吧？瞳孔放大片，因为我本身眼睛就蛮大的，所以其实戴上去很那个，就感觉好像就融合了。很会射的座，应该是牡羊座吧？问号。YT 影片抬脚超厉害，我是怕你真的睡着，不会，我为了我自己的形象，我不可能在直播间睡着，因为我的房间太乱了，我睡着然后可能镜头就翻上去，超乱到有点吓到什么？抬脚，这是我的膝盖。有开美颜瘦脸吗？可能有一点吧，我也不知道。脚可以抬超高，因为会打呼。会，你们会打呼吗？我呼吸系统没有那么好，所以有时候睡觉会打呼说梦话。我会说梦话，大家都看到你房间最乱的地方没看到，期待流口水。我觉得很屌你们脚可以这样开吗？有看《金刚大战哥吉拉》？有看，可是我觉得很就没有想象中那么好看。放大加黑瞳，算是咖啡色，可是放很大，会磨牙，会，所以我牙齿很丑。你看这边有不平，就是因为我磨牙，所以牙齿就变成这样。而且还会说梦话，还会打呼，我还会流口水。打呼像打雷一样嘛？应该不至于吧？看那一天呼吸状况哦，可能假如那天鼻子很塞的话，就会要叫我起床。睡眠呼吸中止症好像是指说你原本睡觉呼吸会呼大声、呼小声，那个就是有那个嫌疑。睡觉会磨牙，很奇怪吗？大根生日，好大根，生日快乐！枕头都是口水，谁那么夸张啊？你们口水是流成尼罗河那样？想看膝盖，刚才有露膝盖了，这是我的膝盖，没有疤的那一只，另外一只膝盖有疤。今晚直播睡播吧，我是直接睡没呼吸，好恐怖哦！还会梦游，醒来说旁边是陌生男子，你是去夜店被剪吧？傻眼！等一下，香港朋友，嗨，你好，谢谢你的礼物。北中南？什么北中南？我今天中分，就是头发分的那么奇怪，你们还看我直播吗？正在想象你睡你旁边，可以啊，你可以这样放着直播，横着放。扁桃腺的问题，如果没解决就要切掉。偷吃止痛药被打，笑死，根本不会痛。这是讲笑话还是认真的？膝盖碰胸口运动。要看勾勾，你怎么知道我有勾勾？我没有勾勾，你误会我了，我没有勾勾。台湾人，对，我是台湾人，是台湾的音娜。这个角度很适合一起睡觉。新竹人，膝盖碰额头，有难度吧？膝盖碰额头是碰到了啦，可是为什么要做这个 pose？为什么要膝盖碰额头？こんにちは，往下拍，舌头舔膝盖，为什么要做这件事？哎呀，好恶心哦！你们好恶心！虽然我刚洗好澡。